接下来请金管会主委。这个案子我追得非常的久哦，永丰金的吹哨者被非法解雇了，结果这件事情我质询了好几次以后，你们告诉我说你们函请公司妥为处理，以金管会的掌握，永丰金有妥为处理吗？后续这个部分是不是局长来说？可以啊，请局长来说明啊。你们对社会发新闻稿，话都讲得很好听啊，落实金控诚信经营，严格公司治理标准，禁止调离吹哨者。那实际上呢？实际上这件案子从我开始关心到现在，现在这个吹哨者的下场是什么？请局长跟大家说明一下。跟委员报告哈，就是有一件哈，他们双方各自的这个提出的这个方案是不太相同，所以公司有跟这个吹哨者去做协商。因为是要留在公司，还是他有另外的一个职业的考量，就可能要有一些对啊，我现在就问你啊，你们说这个案子答应我说绝对不容许金控公司整肃吹哨者，金管会对吹哨者保护制度的建立制不遗余力，那我就用这个个案挑战你嘛。2017年9月27号发给人家的解雇通知书到现在也还是这样啊，这就是你们的吹哨者保护吗？交给当事人跟公司自己去处理，这个是金管会在国会做的承诺吗？我有说错吗？金管会这件事情打算怎么办？当事人自力救济，自己寻求司法途径救济，金管会可以做的到此为止。我们已经跟金控讲啦，金控还是要这样整肃啊，金控董事长很大啊，我们金管会拿他没有皮条啊。是什么职位，然后要能认的，时间到了，所以双方是为了这个在还在。好，那个黄委员执行的这个个案我们会后再去理解好吗？对啊，顾主委，我现在跟你报告一件事哦，这不是第一次执行，最起码是第三次以上，你们每次都跟我讲，我们会去关心，要求他们不可以这样搞，但是当事人现实面临的处境根本不是这样啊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下，金管会发这样的新闻稿，要建立吹哨者保护制度，哪里有啊？你们要不要发一个新闻稿，说金控大老板要恶整吹哨者，要整肃吹哨者，金管会没皮条？这个事情什么时候可以给大家一个说明？需要多久？我想个案的部分我应该要去理解啦。当然啦、啊、我相信你们理解很久啦。来，局长上来说啊。啊，当事人有不一样的看法，那、啊、所以金管会的立场呢？如果是金控董事长，我一定这样讲嘛。跟委员报告，因为我们持续了解哈，是双方都有在沟通中啦。因为现在就是说回任是什么？对不起哦，是双方都有在沟通中。我现在直接跟你讲，谎言。我为什么说谎言？我没有去问这个吹哨者，我今天不会提出来质询。你们会后再去了解。你说双方都有在沟通中，请会后金管会给我一个书面说明。最后一次沟通是什么时候？结果是什么？我去问吹哨者，吹哨者就是公司很老大，摆烂不处理啊，他也进不了公司啊，他也拿不到钱啊。那黄委员，时间到了，需要多久？跟提供委员书面资料，我想我们就尽快吧，大概半个月以内就给我。半个月太久了吧？一个礼拜之内可以吗？好，我们了解以后给委员一个书面资料。OK， 好。好。下一位林德湖委员不在，下一位陈赖素梅委员执行。